送给大家一首麦，这首麦的名字叫做《七夜七杀》，送给我们玉峰的兄弟姐妹们，送给我七夜哥。七夜七杀送给你们，我是嘉可。古道旁，斩杀是风一请王，万里河山一人扛，写下御风字两行。第二夜清风府，长刀一横拿命赌，锋芒毕露斩猛虎，普天之下皆王土。第三夜幽冥雨，八方云动柳飘絮，夕阳一抹向南去，一身傲骨鬼神惧。第四夜虎牢关，必定血洗不周山，这一生我还在盼，一剑斩断八卦翻。第五夜指云霄，山青赤壁夜火烧，血流成河起狂刀，群魔谁敢接着招。第六夜山河图，一袭白袍绕江湖，傲骨天生怎能除，六道尽灭妖魔除。第七夜指金鞭，端着冷雨圣旨宣，脚踩天狼斗群仙，孤身一人立苍天。威震边疆除白马，将军寨披战石甲，千军万马射计划，号令天下轮回法。手握手中倚天剑，锋芒一点群仙变，一剑斩断锁魂链，百万雄师掌中显。江山破坠战七夜，万里山河一轮月，群雄束手心暖却，看我龙袍染鲜血。七夜成就七日杀，七杀折断彼岸花，金戈铁马万箭发，战为御风这个家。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